全帽，走进去。好，跟老板说，想要一个汤马士的安全帽。汤马士？对。是谁啊？他。小的那个。对。弟弟，你过去看。汤马士，在这里。还有深蓝跟浅蓝。你看有 light blue 和 dark blue， 快点去看看。你的安全帽，它不好。是300块。好，要不要这个？这个蓝色。你要看啊？看，要不要？哭了。要不要啦？我再看看。帮你看一下。喜欢吗？喜欢啊。你要这个浅蓝色的，还要深蓝色的？深蓝色。你要浅蓝色啊？好。这个是深蓝。好，谢谢。叫他这个就好了。好，我们去跟老板说谢谢，我们就结账。可以哈，那镜片就好，镜片不用哈。好。